如何才能够让牛肉不怎么掉秤？有家店老板把这酱牛肉做到色香味情俱全不说，而且还不怎么掉秤，1斤生牛肉硬是比别人多赚20块，靠的就是经营了多年摸索出来的一套独家秘制工艺。那么接下来的视频教程将会为您一一揭晓这款酱牛肉的配方跟做法，让您在家也能够轻松学会开店技术。那么首先第一步，准备新鲜的牛腱子2条，其肉质肉筋相连，所以能够做出奇妙奇幻般的口感，而且成品肉质的卖相也会别具一番风味。同时尽量选择肉质紧实且水分含量较少的黄牛肉，那么这将会是为后续减少缩水掉秤埋下伏笔的第一步。同时也要观察牛肉是否注水严重的问题，如果注水严重的牛肉，那么肉质会失去弹性，按压下去过后会久久无法反弹，而且表面还会有水分渗出。那么如果注意到这一点，也将会为掉秤添砖加瓦。接着咱们直接将肉上称称重，看最终成品到底会掉多少秤。那么2条牛腱的重量是1770克。下一步准备腌制牛肉的椒盐。那么先准备一组简单的香料配方。那么这组香料配方呢，主要起到的并不是增香，而是起到压制住膻味、去腥的作用。接着将香料放入干净无油的铁锅当中，再加入食用盐200克，开小火进行翻炒。这步骤的目的除了激发出香料的香味，将其炒至干脆，同时也是为了炒干盐的水分，由此来加快腌制的效率，同时促进牛肉的原香。将香料炒至出香干脆，盐开始微微泛黄，然后出锅用秘鲁将盐过滤，将香料跟盐分离。再将香料倒入食臼当中，将其剁碎剁细，这能够更好高效的发挥出香料的作用。然后拌匀。那么腌制酱牛肉的椒盐制作完成，下一步将椒盐撒入准备好的牛腱子当中。那么先将其抹匀，然后按摩至牛腱子肉质放松，让硬邦邦的牛肉肉质变得松软松弛，这样能够更好的吸收。然后在牛腱子的中心用铁钳扎透，这样就能够解决中心不容易入味入香的难题。然后再反复的揉捏个3-5分钟，使其充分吸收椒盐，那么这样效果会更好。然后封上保鲜膜进行自然腌制1个晚上。如果是炎热的夏季，那么可以放入冰箱当中进行冷藏保质。那么趁这个空余时间来准备熬制卤水高汤。先准备1整根的牛大骨，尽量从中间敲断，让骨髓暴露，这样出鲜跟出香的效果会更好。再准备新鲜猪皮2斤来补充优质且浓厚的胶质，这样富含胶质的卤汤渗透到肉质当中，冷却过后胶质就会凝固成果冻般的胶状，从而锁住水分，由此让肉质充分的入香更入味，并且注重略带口感的元素，还能够让牛肉的口感变得更好。最关键一点是锁住水分，在保质的情况下最大限度的减少掉秤。然后将牛大骨放入清水当中进行泡3到4个小时，由此来渗出残留的血水。如果采用流动的清水进行冲洗，或者中途更换2次清水，那么效果会更好。浸泡好了过后，将其凉水下锅进行焯水，再加入去腥3宝姜、葱跟少许的高度白酒，然后用大火烧开，烧开过后用手勺打掉上层浮沫，再持续将食材充分焯透，直到完全煮不出血沫为止。再捞出放入温水当中，彻底的清洗掉附着在上面的浮沫跟残渣。彻底处理干净的食材是保障汤色跟汤质的核心关键。然后切勿将食材直接进行凉水下锅煮，而是先在锅里面加入清水20斤，最终取汤的重量为10斤。先用大火烧开，烧开过后再下入高汤食材，这样温度足够高，才能够充分的产生乳化反应，避免鲜香味被锁住，影响出香跟出鲜。然后加入高度白酒30克，让仅剩的腥腥味随着水蒸气蒸发而彻底挥发。再持续用大火加持个半个小时，将食材的肉质跟骨质煮至松软跟松弛，便于下一步更好的排出鲜香。煮制时间到了过后转小火，再持续用小火加持个5到7个小时，以彻底的煮出鲜香，并且融入到汤料当中。煮制时间到了过后，过滤掉残渣，细小的肉碎也不要放过。那么一桶汤色干净、汤色纯正、干净无杂色、无杂质的酱牛肉卤水高汤调配完成。下一步制作核心酱料，准备黄豆酱300克，再加入甜面酱150克，再加入少许料酒，稀释化开。接着在锅里面加入少许无色无味的色拉油，这样能够避免抢走酱香。油热过后，再下入准备好的酱料，开小火慢炒，
炒制的目的主要是为了激发出酱香跟酱色，同时酱料当中自带糖分，所以一定要注意粘锅糊底这一细小问题。将其炒至出香跟出色过后出锅装碗。下一步准备一组用于卤制的核心香料配方。那么这组香料配方是以小茴作为原料，入火助增香、去除异味、散味、改善牛肉粗犷肉质以及渗透等等功能比较齐全的香料组合。加入没过香料的开水过后，盖上盖子密封泡发15分钟，由此来稀释，降解掉香料当中的微微苦涩味跟药味，让香料的香味变得更纯。浸泡好了过后，用清水透析掉泥沙跟灰尘，再装入纱布或者香料包当中，包扎起来。那么香料包制作完成。下一步准备卤水总成，先准备熬好的高汤10斤，再加入炒制好的酱料，以及前期较曾有浇过的复合糖热水200克，这样能够让酱牛肉的色泽变得更加迷人。用大火烧开过后转小火，再煮它个10分钟，以充分的煮出酱香跟酱色。再用密的过滤掉酱料残渣，以免影响口感。接着下一步进行调味，再加入准备好的香料包，加入冰糖几克来中和掉汤中的微微苦涩味，加入牛油200克，这样能够让卤制出来的牛肉不干、更润、更香。最后加入干辣椒几颗增香。用大火烧开过后，迅速转小火，再持续用小火加持个30到40分钟，以充分的煮出香料香味，并且将香味融入到汤料当中。时间到了过后，那么一桶酱色、酱香浓郁的酱牛肉卤水高汤调配完成。下一步再取出腌制了1个晚上的牛肉，再放入清水当中，清洗掉腌制出来的粘液跟残渣。接着在卤桶当中放入一个篦子，防止粘锅糊底，然后直接丢入清洗好的牛肉。这牛肉预热过后会迅速收口，从而锁住水分。然后用大火烧开过后，转小火进行卤制1个半小时，让香味、调味品一点一点的渗透到牛肉的每一个角落。同时，牛肉是属于摄入精度高、纤维化的食材，所以火候一定不能过大，否则牛肉严重脱水过后会变得十分绵柴，从而严重影响口感。同时，最关键一点是在保质的情况下锁住水分，能够最大限度的保衬不掉秤。卤制时间到了过后，直接将牛肉出锅。卤水当中的香料包还可以重复使用2到3次，接着将卤水放置自然冷却。放置冷却过后，再加入取出的牛肉，再酱它个1个晚上，这样就不会因为直接浸泡而损伤卤制到刚刚好的酱牛肉肉质口感，同时也不会因为卤水余温将酱牛肉肉质当中刚刚好的水分加持至脱水，所以这也是减少缩水掉秤的又一关键环节。浸泡好了过后加热至油融化，然后将酱牛肉取出。先将酱牛肉风干个半个小时，由此来挥发掉表皮过多过重的水分，风干至表皮微微发干即可，那么这样的口感会更加的美妙。接着用保鲜膜密封起来，防止牛肉内部的水分挥发。接着放入冷藏室当中进行冷藏3到4个小时，由此让低温来凝固牛肉内部富含胶质的水分。那么胶质凝固过后，不仅能够锁住水分，减少缩水掉秤，同时还能够赋予肉质美妙的口弹口感。趁这个空余时间来准备一款干香蘸料，先准备少许辣椒粉，再加入花椒粉半勺，吃了头发掉光光的残留味精少许，拌均即可。冷藏好了过后，将牛肉取出。这个时候的酱色会变得更加诱人，然后直接上秤，看到底掉了多少称。那么现在是1490克，生牛肉是1770克，那么总共掉秤掉的是280克。那么这样换算过来，1斤牛肉掉秤不到2两，说明一系列的减称步骤产生的作用。看在保称的情况下能否保质。牛肉花纹漂亮、紧实、不松散，品质也得到了保障。再将牛肉进行改刀切片，装盘，再倒入调好的干香蘸料。那么一道容易让人喝得找不到北的酱牛肉正式制作完成。同时，这么硬核详细的制作教程您不收藏还在等啥？最后来上一口，这该死的小香味跟口感，那么只能用1个字总结：绝！